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低语，我是 Nico 啊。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关于你们2023年下半年的运势啊，在下半年你们会收到怎样的好消息，会有怎样的惊喜和转折在等着你们？你们在下半年又会看到自己的身上发生着哪些正向的变化那在我们面前呢，有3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一组牌、第二组牌、第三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稍后的话我会做出一个解读，那么大家在选牌的过程当中，可以在弹幕上打出领取好运，来领取你们的专属好运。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一组牌啊。第一组牌我们抽到的第一张牌就是一张愚人牌啊。愚人牌的话，它给我一种就是下半年山重水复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的感觉。就是当你们以为某件事情、某段关系走到了一个死角的时候，只要你们往前走，前面还是会有路显化出来的。所以愚人的话就是不要停下自己的脚步，只要你们往前走，总会有新的机会、新的可能性出现。它是有一种心理层面的暗示啊。愚人的话呢，其实稍微的降低对于下半年的期待，反而会有不期而至的惊喜出现啊！欲无所求，则必将满载而归啊！愚人他其实是自我心态上面的建设，反而能够让你们在下半年变得更顺遂一些。而且呢，愚人牌它是就是心态，它是一种决定性的智慧啊。至少在我看来是这样，就是把自己的生活、把人生当成是一场游戏，就不要苦大仇深的，要有一种游戏心态，把你们遭遇到的一些事情当成是一种挑战，就像是游戏里边不断的过5关斩6将，失败了也可以重来啊，你们只需要赢1次就够了。第二张牌星币6啊，你们可能会为了某件事情投入大量的时间和精力啊，这张牌给我一种全力以赴的投入，为了某个梦想而无怨无悔的坚持的感觉。而这种内心当中的信念和力量感能够为你们消除阻碍，所以说你们要做的一件很重要的事情，在下半年会有一个大的突破，会取得阶段性的里程碑。当然这和你们之前无数的日日夜夜的投入是分不开的啊。就是说这个里程碑能够让你们得以确认你们的努力是能够得到回报的，至少是能够推着你们往前走的。我觉得星币6这张牌，它就是你们能够切实的、真正意义上的感受到你们自身正在完成的某种进步啊。就是你们在下半年会不断的重复着去做着某件相同的事情，不断的重复着练习某种技能，而这种重复它是可积累的。你们能够通过这种重复，切实的、真正意义上的感受到自己的成长和进步。那么第3张牌女祭司啊，你们在下半年身份可能会有一个变化，会为自己赋予一个新的身份，成为某个领域当中的专家或者说学者，找到某种具体的方法论或者说上升的阶梯，来让你们的下半年突破瓶颈。而且女祭司她给我一种神圣感，就是你们下半年你们可能会被身上的某种神圣的使命所驱动啊，这种神圣的使命可能是你们想让自己身边爱着你们的人过上更好的生活，也有可能是这种神圣的使命是你们想要通过自己的努力来改变一个行业的现状，改变一个行业的生态。它是一个很宏大的目标，它有关于爱，有关于感恩，有关于某种能够推动这个社会发展的事情。它不仅仅是证明你们自己的存在，还会因为你们做的某种事情会推动世界的发展，甚至让这个世界变得更美好了一点啊。对，所以说女祭司的话，我觉得下半年你们做的一些事情啊，会真正的受到别人的认可和尊重，这是对你们自身精神层面的一种巨大的成长，就是你们找到了某件事情的意义和价值，找到了一种内在的力量去继续推着你们往前走。那么月亮牌啊，就是在夜晚的时候，下半年的某个夜晚可能会突然的顿悟和觉醒啊，想明白一些事情，可能是和某个人重新恢复了联系啊，然后他的一番话让你们彻底的释怀啊，解开了你们内在的某种心结，或者说在某个夜晚，你们突然的意识到你们的人生即将发生某种重大的改变，你们的命运即将被改写。月亮牌下半年你们其实很适合去做一些有创造性的工作啊，你们的创造力和表达力其实是
会变得非常的流畅，尤其是在夜晚的时候，会有一些天马行空的想象力，像喷泉一样不断的喷涌而出。所以说下半年，尤其是对一些内容创作者、自媒体从业者，或者说需要依靠创造力和想象力完成的一些工作，可能说下半年会有一些重要的作品问世，而且是在很短的时间内完成的。月亮牌啊，你们下半年你们的身上会有很强的艺术感，而对于美、对于艺术设计创造的这种感知能力会得到一个明显的增强。圣杯五的话呢，我觉得下半年不出意外啊，你们会有很多能够和自己独处的时光啊，会给自己好好的放一个假，去到一个很安静的环境里边修身养性。下半年可能会因为你们完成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或者说项目啊，会奖励自己一个长长的假期，好好的犒劳自己，彻底的放松身心。高塔牌啊，对应的是下半年会有一个触底反弹，会有一个整体运势层面的反转。你们在上半年做的一些铺垫，下半年这些铺垫啊伏笔会被触发，上半年的一些事情，上半年的布局到了下半年会派上用场，会让你们有一个跨越式的发展，或者说因为这种布局让你们在一些竞争当中啊有了一些先发性的优势，因为你的布局时间早，因为你们提前准备啊。那么这个星币十啊，我觉得下半年的话，可能你们就是抽到这组牌的一部分人，可能在异国他乡努力打拼奋斗。那么下半年你们会回一趟家，回到父母的身边，会有陪伴的力量啊，会有家的感觉，或者说在某个地方会与家人团聚。这张牌也是在暗示着下半年有人在等着你们啊，有人在守候着你们，无论你们什么时候回去，他们都会为你们敞开大门，欢迎你们。我觉得这张牌它就是能够让你们确认一件事情，就是无论你们是否优秀，无论你们身处高峰，又或者是在低谷，你们都要回家看看啊，都有人无条件的爱着你们，陪伴在你们的身边，牵挂着你们啊，这会成为你们下半年非常重要的一种精神寄托和力量的来源啊，能够帮助你们一往无前的去应对某种挑战。而这个圣杯国王啊，下半年应该是会有贵人出现的啊，手中拿着圣杯的一个非常有智慧的人啊，对应的是水象星座，可能是巨蟹、天蝎或者说双鱼。你们会和这个人有一个很重要的对话，至少他的出现能够加速你们做出某种决定和改变啊。他手中的圣杯意味的是他拥有某种很重要的信息，或者说某种很重要的资源啊，他会提供给你们这种信息和资源，会让某种事情的发展出现一个关键的突破口和转折点。圣杯七这张牌呢，我觉得下半年的话，你们的睡眠会有一个很重要的调整，或者说你们的睡眠会有一个非常大的改善你们睡眠的这种改善会直接大幅度的提升你们工作和学习的效率啊，因为睡眠的问题得到了改善或者说解决，能够让你们自身的生产力得到了一个大幅度的跨越式的增长。而星币一的话呢，下半年可能会有一个很大的进账啊，可能是某种投资收入啊，或者说你们把某种很重要的资源变现，从而得到的一大笔钱啊，它是某种带有资产性的东西，你们能够把它变卖出去，得到一大笔钱，你们可以用这笔钱去做一些更重要的投资啊，然后这笔钱你们可能能够用这笔钱去赚到更多的钱啊，通过生产资料，然后某种层面上能够让你们进一步的脱离需要依靠自己的时间和劳动变现的方式，意味的是你们会从某种繁重的劳动当中解脱出来啊，可能是变成一个资源的分配者、调度者、掌控者，或者说利用手上已有的资源去做一些投资。所以说下半年的话，我觉得这张 Scorpio 啊，天蝎座带来的 Transform 啊，它是这组牌的一个主题，就是一种转变，它是有一种一旦过了6月份以后啊，你们就会以一种全新的面貌和形态呈现在众人的面前啊，会有一种事隔3日当刮目相看的感觉啊。下半年会有一个180度的转变，无论是你们的心态也好，你们的表达啊，你们对外展示出来的形象，都会有一个彻底的变化吧。这种变化其实它是非常有利的，通过变化来完成成长。之前呢，你们可能一直都是在带着枷锁和镣铐跳舞，但是呢，下半年你们的手脚被缠绕着那些枷锁会被解开，你们的步伐会变得更轻盈啊，被压抑着的某种超凡的天赋就会被释放出来，会从一种被命运推着走的听之任之、随波逐流的状态，变成主动的想要去把握和主导自己的命运，人定胜天，
能够拥有一种敢于逆天改命的勇气的这样的一种状态和能量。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二组牌啊。那么第二组牌我们抽到的这张宝剑1，下半年可能会有一个很突然的机会或者说机遇出现。这个机遇是因为你们自身拥有着非常敏锐的观察力和洞察力，能够看到别人所看不到的机会或者说信息。而这个突然的机会或者说机遇能够帮助你们打破人生发展的瓶颈啊。这个机会源自于你们从外部摄取到的某种信息的转化。宝剑本身就象征的是思考啊，思维结构化的体系化的世界观和价值观。所以说这张牌暗示着你们下半年可能会有一个思维层面的转变，就好比是你们想要去结交人脉，不是主动的去社交，因为这样效率很低。你们可能是通过把自己变成人脉本身，提高自身的价值，让别人来认识你们的这种方式，来被动的扩张自己的人际关系吧。所以说这是一种思维层面的转变，它会直接影响到你们在推动一些事情的过程当中所需要的时间，所投入的精力啊，它可能会产生一种根本性的结果的变化，仅仅是通过改变自己的思维结构。如果说你们想要在某个游戏当中取得胜利啊，可能不是通过现有的规则，不是按照某个规则，而是通过自己创造一套规则，取得先发优势啊。所以说当有的事情进入到阻塞和卡顿的时候呢，我觉得宝剑1就是你们需要去思考某种问题的根源和本质，不是你们的能力不行，也不是你们的方法不对，而是从一开始你们的出发点或者说某种思维和观点就是有问题的。宝剑本身它象征的是一种切割啊、斩断的含义在里边，就是下半年你们可能会清理自己的朋友圈，或者说和某个人绝交、切断联系，它是有一种斩断你们身上的枷锁和镣铐，才能够停止内耗，开始奔跑的含义在里边。所以说你们可能会从某种消耗你们的关系或者说事情当中抽离出来啊。圣杯8呢，我觉得下半年你们可能会看到某个人的真心啊，有一个人一直在你们的身后守护着你们。这张牌给我的感觉就是有一个人你们找了很久啊，但是兜兜转转一大圈，你们会发现你们要找的这个人就在你们的身边啊，真心人就在身边，但是你们之前一直没有意识到，没有发觉。所以说圣杯8这张牌它是有一种陪伴的能量在里边的。那么这个圣杯8的另一个层面的解读，你们在下半年啊可能会远行，去到一个很远的地方啊，会有人来给你们送行，目送你们离开，带着殷切的盼望啊，你们会带着他的祝福驶向远方，然后开启人生的新的篇章。第3张牌星币9啊，暗示着你们的人生会在下半年迎来一个阶段性的里程碑，产生一个值得庆祝的瞬间啊，会有一些事情拿到确定性的成果，类似于通行证，获得某种资质啊，来让你们进入到人生发展的下一个阶段。那么星币9的话呢，我觉得也暗示着你们在下半年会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啊，它是一种，但是它又是有着克制的。这种克制呢，可能是得到了自己想要的，但是不会想要更多，就是点到为止，你们只要得到那个东西就可以了。这种心态会让你们见好就收，而不是陷入到无止境的追求和欲望当中啊。权杖4啊，我觉得下半年它是有着某种稳定的含义在里边的。下半年你们会结束动荡，开启新的人生，会来到一个稳定发展的阶段，走向正轨啊。权杖4也暗示着你们和某个人的关系会稳定下来。或者说过去的某个人会主动联系你们，失而复得，某种关系会失而复得啊。这张牌显化的是一个二人世界，就是说在你们的世界里边，有一个最重要的人会陪伴在你们的身边。权杖4的话，我觉得下半年你们会拥有一个更加稳定的精神内核，自带一种稳定和秩序感啊，不会被纷乱的世界所打扰，不会被生活当中的琐事所牵挂，懂得专注，懂得提升自己。权杖4的话，我觉得下半年你们在人际关系上面也是会做减法的，你们会发现你们身边的人越来越少，但是留下来的人也越来越重要。圣杯国王啊，
你们在下半年会兑现你们上半年许下的一个承诺，就是说上半年的一个心愿会在下半年就得到兑现，会实现它。圣杯国王，我的感觉就是你们会带着一种深深的信念感，或者说某种情绪想要去证明自己。这张牌给我的感觉就是你们是坚信自己的不平凡的，你们会在自己认定的道路上面一直坚持下去，通过这种信念，你们会在下半年开辟一条新的道路。它是有着某种能量在积蓄的，有着某种能量在酝酿的，有着某种能量会在下半年爆发。恋人牌呢，我觉得下半年会有某种很美好的感情在等着你们吧。下半年是有机会开启新的感情线的，或者说你们的新的感情线会产生一个波动。恋人牌，我觉得至少下半年的话会出现一个能够让你们心动的人啊，你们能够在这个人的身上得到某种慰藉，或者说这个人身上的能量能够治愈你们，会让你们感觉到很温暖。圣杯2呢，我觉得在很长的时间里边，你们似乎一个人在默默无闻的做着什么事情啊，它是有一个积累的过程的啊，从量变到质变，这种变化在下半年会变得更加的明显啊，它是会有一个突变的，就是在某件事情长时间的积累，在关口反复的徘徊之后，下半年就会突然的开花结果啊。这张牌我的感觉就是某件事情在你们即将打算要放弃的时候，它就会风云突变，会有一个峰回路转起死回生的感觉，就好像是在告诉你们某件事情再坚持一下，往往是最后一把钥匙会打开那扇门，最后在某件事情上的坚持会让你们得到救赎。这张牌也是在告诉你们，你们在一些事情上面的坚持即使不被看好，但是这种坚持并不是无意义的，并不是徒劳的某种变化，在这个过程当中正在缓慢的产生作用。所以你们要用选择和努力去经验时光，而非用抱怨和等待去荒废时光。行动起来啊，行动会赋予你们最大的生命力和生命的意义所在。那么圣杯3的话呢，我觉得你们可能在下半年会主动的去制造和某个人接触的机会啊，或者说随着你们的自身啊，在下半年会有一个自我提升，会有一个很优秀的合作伙伴来找到你们，和你们并肩作战啊，并且会在某件事情上取得一个巨大的成果。下半年的这种转变啊，就是你们不会去做那些让别人感到满意的事情啊，我觉得你们会主动的去制造一些让你们自己感到满意的瞬间，就是不是为别人而活，而是为自己而活。你们不是活在别人的目光里，而是活在自己的期待里边。权杖侍从啊，下半年可能会乘坐着某种交通工具去到远方啊，会有一个旅行，或者说通过移动来变换环境，换一种心情，通过环境的变化走出困境啊，走出抑郁的心态。通过移动看到新的风景，认识新的朋友，它是一种变化暗含在其中。而星币4呢，我觉得你们会更加关注自己的财务现金流，可能会养成一个记账的好习惯。你们会试图弄清楚自己过去的钱都花在哪里了，它能够帮助你们改善接下来的财务状况。通过优化自己的消费的行为和决策，能够帮助你们省下很多不必要的花销。星币4还有一个暗示，就是你们下半年会做出一个投资的决策，可能会让你们收获到一笔非常大的回报啊，金钱上面的回报，财务上面的回报。这张金牛座啊，下半年的主题它其实是一分耕耘一分收获啊，通过不断的积累，脚踏实地，通过时间，通过复利，通过缓慢的增长，日复一日的坚持，实现某种常人难以企及的目标。所以金牛座的就是你们会把目标定得很低，但是它是可执行的，可实现的。你们会放下那种海市蜃楼的不切实际的幻想，真正意义上的投入到每分每秒的实际行动当中。就是在这样的一种实践当中，你们会建立和某件事情、某个人的深度的连接，能够感受到事物当中隐藏着的本质，能够一眼看穿那些海市蜃楼、不切实际的浮光掠影的骗局。之前可能一直都在做着一些看起来很光鲜的事情，但是对你们自身的成长可能并不是非常有帮助。所以说你们会重新把那些你们之前看不上的工作和细节重新捡起来，然后去构筑一个踏实的稳定的基础，向下扎根是为了更好的向上生长。当你们意识到这一点的时候，你们已经具备了某种突破自我、实现跨越式成长的能力了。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3组牌啊。第3组牌的话，首先你们的下半年啊，圣杯侍卫，
应该是会收到一个很重要的文件啊，通知书啊、邀请函这种东西啊，它是一个很正式的书面的邀请。这种邀请它能够让你们确认一些事情，或者说确认你们当下所处的人生阶段。所以我觉得这个邀请函或者说通知书，它可能是以邮件的形式发给你们的啊，这是你们一直在等待着的一个东西啊，它会在下半年出现。它是一个信号啊，它是确认你们已经来到了人生的某个很重要的阶段。那么第二张牌圣杯3啊，我觉得下半年你们的人生可能会出现3条不同的路径和轨迹，可能你们会面临到3种不同的选择。圣杯3，我觉得下半年你们的人生会出现一个意料之外的选项啊，就是有一个潜在的道路会显化出来，对应的是2个圣杯中间的那个圣杯。它意味的是人生的第3种可能性啊，一个预期之外的机会会出现，会显化出一条全新的人生道路。很可能是因为其他的2个选择在当下来看都不是最适合你们的，所以说命运会为你们显化出一个全新的可能性。权杖骑士啊，这张牌它是有一个很强烈的对比的，那么就是这种对比就是黑暗与光明的对比。你们现在可能正处在一个黑暗和光明的这样的一个交界处吧，在一个过渡的阶段里边，有一些问题啊、事情啊会反反复复的出现和发生，在某个关口徘徊和纠结。这张牌给我的感觉就是下半年快要熬出头了，有一种苦尽甘来的感觉。但是你们也要记住啊，行百里者半九十，就是大部分人可能都会在最后的那段路上放弃或者说倒下，但是如果你们能够坚持到最后，你们就会成为那个胜利者。它需要你们自身具备一种坚定的信念、强烈的愿望，然后你们就会找到困境的软肋和死角，进而突破它。这个时候你们就会看到人生出现了转机。所以说有一些陷入到僵局的事情的转机会在下半年出现。这张牌它也是包含了一个坏消息和一个好消息的。这个好消息里边，就是坏消息里边蕴藏着好消息，就是说坏消息就是你们可能还要再熬一阵子，但是好消息就是熬的时间不会太久了，因为你们已经来到了一个事物即将产生变化的阶段了。那么正义牌的话呢，我觉得下半年可能会有一个很重要的合同要去签署或者说落地啊，这张牌也暗示着和某个人的关系会修成正果，进入到了一个成熟的阶段里边。正义牌也暗示着下半年的某种纠纷会得到解决，或者说僵持不下的一些事情会得到一个和平的解决方案，可能是势同水火的双方会握手言和，意味的是某种关系会发生变化，而且这种变化它是180度的反转。权杖王牌啊，你们会在经历一个苦难之后啊，有一个重生啊，迎接一个新的自己的感觉啊，破壳而出啊，可能是一个全新的自己，也有可能是新的生命会在下半年到来。那么这种重生它会发生在一瞬之间啊，它可能是由某个非常随机的事件触发的，比如说某一天的某一缕阳光照射在你们的身上，你们会突然的感受到这种美好啊，并且就在那一瞬间，你们就会开始学着去感恩你们所拥有的一切美好。它好像就是一种顿悟吧，在得到它之前没有任何的征兆和预示，可能还会伴随着一系列的痛苦和挣扎、纠结和徘徊。你们会在一瞬间，在某一个清晨，或者说拥有一个美好阳光的午后啊，重新找回自己。那么圣杯6的话呢，你们会找到一种归属感吧，我觉得你们的身后有一种力量在支撑着你们，托举着你们。圣杯6可以理解成为是下半年你们会依靠环境和自身的某种能力，找到一种谋生的方法，或者说找到一种方式去证明自己存在的价值。你们也可以把这张牌理解成为是有某种守护灵在守护着你们，你们可以放心大胆的去做你们想做的事情。星币3的话呢，下半年会有一个土象特质的良师益友啊，为你们引路啊，会遇到一个贵人，他可能看起来会有这种土象的能量吧，啊，有处女座的那种完美主义，很严格、很严厉、很挑剔，会鞭策你们，但是他的身上，你们又能够从这个人的身上找到一种踏实肯干的精神啊，就像金牛和摩羯一样，非常的勤奋努力。你们会在这个人的身上找到一种榜样的力量。
宝剑八这张牌呢，下半年你们可能会有一个很重要的人来探望你们，或者说你们会通过某个人，通过某段关系的修复得到救赎，可能是破镜重圆，心结打开啊，某种关系和某个人和好如初。下半年有一个很重要的人会出现啊，这个人的出现会直接拯救你们，帮助你们脱困，可能是物理层面上的脱困，也有可能是精神层面上得到拯救，帮助你们自我和解。所以说下半年的话，有可能是你们之前的某种心结受到的某种创伤，下半年你们会得到某个人的道歉，你们可能曾经被某个人所深深的伤害过，所以说这个人下半年他会找到你们，用他的方式来表达自己的歉意，从而治愈你们啊。这张高塔牌啊，高塔牌它就是有一种劫后余生的感觉啊，在一场暴风雨过后啊，有新的生命正在悄悄的孕育啊，在失去的废墟之上，我看到了新的生机啊。所以说上半年你们经历的一些事情，可能给你们造成了一些重大的创伤和打击，但是在6月份，在满目疮痍的土地上，我会看到了新的生命啊，有某种生命正在悄悄的生长。其实你们以为的结束，那也只不过是一个新的开始，所有的一切都在轮回和循环。所以说上半年你们经历了自身的脆弱、人生的灰暗，还有失控的关系，这些都不要紧啊，因为他们已经过去了。下半年你们就会感受到那种力量、光明，还有最真实的渴望。你们会在下半年得到重生，得到治愈，得到成长。而你们经历的这种黑暗，它也是你们成长的一个课题。只有当你们经历了黑暗以后，你们才有能力去保护好自己所在意的人和事，你们所珍视的人和事。所以说我觉得下半年你们会拥有一种能够保护自己并且保护自己身边的人的一种力量啊，就是你们经历了黑暗之后才能够带来的这种力量和成长。所以说女祭司的话，下半年你们会变成这个女祭司啊，她是在经历了长途跋涉之后啊，女祭司她是拥有一种看透事物本质的能力的啊，返璞归真啊，带来的一种原始的生命力量。就像米兰昆德拉所说的那种英雄主义啊，在看清了生活的真相之后，你们会依然的选择去热爱它，去拥抱它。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们有帮助的话，可以在我的视频下方留言点赞，或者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